来，全球受到疫情的影响，不仅经济活动停摆，全球的医疗量能也受到了冲击。而在这个时候，有公益组织挺身而出，集结众人的力量来支援医护，共同守护国人的健康。今天台湾名人堂就要介绍这个国际性的社会服务组织——国际扶轮社。那今天也非常感谢国际扶轮社在捐赠了2部长照的沐浴到宅的服务车能帮长期卧床的老人洗一个舒适的澡，这是国际扶轮社3502地区长期投入公益的善举之一。为提供长期病人沐浴及泡澡的需求，由总监吴淑华带领扶轮社友，以回馈社会的精神，带动更多企业及团体挹注资源。我们本身医护人员出身，所以对于所谓的医疗设备或者我们偏乡的治疗，医疗资源比较缺乏，所以这个种种就激起让我觉得说，我们应该多照顾我们偏乡的地带。不仅如此，他们更携手林口长庚医院，率先投入5G 医疗救护车，利用5G 行动技术，打造一个可以和现场救护环境同步的行动急诊室。尤其在转送重症病童的情境下，更能争取黄金医疗时间。我们在上面会有一些视讯镜头。那在视讯镜头，因为现在5G 的速度是很快的，所以它不会因为影像会有一些延迟的一个效果，所以我们第一时间就在医院端就可以知道，转送过程中病人状况不好，我们就可以第一时间也知道他有一些状况发生的。那如果他需要一些其他团队的辅助帮忙，像如果需要外科介入，我们就第一时间可以请外科医师，等病人回到医院就赶快做一些急性的处理。随着疫情升温，各地区医院的 PCR 采检需求大增。为了让医护人员有更安全舒适的工作环境，国际扶轮社也同步捐赠了许多正压采检站，共同守护民众的健康。同时呢，在这一次的 COVID-19， 我们看到民众这么多需求需要做 PCR 的采检，那他们马上呢就可以提供我们林口长庚还有我们的桃园长庚这种采检的平台采检站点，来帮助我们医师护理师还有民众很快能够接受这些治疗跟检查，非常的好，非常感谢他们。扶轮善举遍及全台，为了让台南嘉义等沿海地区也能有预防医疗的服务，也特别捐助台南医院乳癌摄影车，让偏乡地区的妇女受惠。台南医院院长杨延光透过视讯深深表达感谢。这台机器会当3合1这个。有关于超音波、有关心脏、有关肝脏的部分，还有子宫颈还有乳舍，一次就做完这样，所以真的是比我们过去那一台好很多，就对了这样，所以我们真的是做梦也会笑的，有这样子这么好的礼物，谢谢。所以我们到偏乡区，例如说像台南，它还有其实有些甚至到现在还有无医乡的只有一个医师就在卫生所里面，其他没有那一类的我们就开到他的村庄里面去，哪里有需要就到哪里。国际扶轮社不仅在疫情期间上提供莫大的帮助，也深耕世界各个角落。好的，总监，请您先跟我们观众朋友打个招呼。大家好。总监，我们就是首先要请您帮我们谈一谈当初是什么样的起心动念，让您在事业这么忙碌之余，还愿意加入扶轮社？25年，其实人的一生黄金岁月，我都在扶轮里面度过，学习过，成长过。我们交了很多好朋友，那我们也在这里有资讯的交流，也是非常棒的。那对于生活上，当然事业上各方面也开拓我们的视野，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学习的地方。是，而且不止如此，我们从 VCR 看到，就是带领着社团，就是捐赠了沐浴车乳癌的摄影车，还有5G 医疗车等等等。所以这也是就是可以跟我们聊聊，就是这部分的贡献嘛。我想我们其中里面这个5G 的儿童重症的医疗救护车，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服务计划。这一台车它的服务范围会在我们桃竹苗，因为在大台北地区
但凡新生儿生出来有异常，或5岁以下的儿童，在大台北地区都会送往台大嘛，但是我们桃竹苗就会送到长庚。那所以这一个案子，我一听，这个案子很好，但是因为即将卸任了，已经到后面已经4、5月了，在募款上可能就会觉得有点压力，那这跟院长、副院长聊一聊之后，那我觉得心里是想，这个案子这么好，可以不做吗？对不对？尤其现在疫情越来越严重，那这个针对儿童的一个需求，我觉得是更需要。因为一般的救护车儿童的那个单价，就是它的单价都是大人的，儿童都特别要另外去跟他做一些包裹的动作。但是我们这一台5G 的医疗救护车的话，针对儿童。那个单价就是针对儿童设计的，所以这样子我就想，我就找了几位舍友，告诉他这个案子。就我们的舍友一听，好啊，好案子啊，为什么不做？那我说，可是你们今年已经捐很多钱了。他说没关系啊，有意义的事我们就做。所以我们大概几天而已啦，3、4天，我们17万美金全部募集到手。哇！对，所以从这里可以看到，真的执行力非常的强除了起心动念之外，马上就去做，所以这也是福伦人的特质。福伦人采取行动的人嘛，真的。而且其实，在疫情期间，除了刚刚总监提到，就是针对民众的，就是这些先进的医疗设备之外，其实针对医护，我们也提供了那个移动式的正压筛检站。其实这对医护是一个非常大的帮助，因为他就不用再穿那么厚重的那个装备，然后在一个舒适又安全的环境之下，可以进行采检。那我们也常常看到有医护人员穿着兔子装，也甚至有孕妇她昏倒啦、中暑啦，还有各个医疗的针对于这个 COVID-19 这些快筛，一个服务品质上没有给他们一个很好的一个环境，所以我们台湾12个地区总监，就一起发起来做这一项的一个设备，那就有我们台湾12个地区全部一起来发动，当时有135座的正压式采检。哇，对，规模很大所以真的是集结众人的力量来完成这件事情。对，他就跟卫福部合作，那送往各地区各大医院。那我们桃园，我们3502地区，我们也捐献了9座。总监，那乳癌摄影车这个部分其实也是非常的有贡献，尤其是对偏乡的地区，其实可以就是及早发现、及早治疗，其实也挽救了非常多的生命。所以这个部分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那时候呢，我们也去了解说，那我们台湾健保这么齐全的状态之下，还有哪一些地方是需要我们民间社团，我们福伦来为大家服务的。那么这样讨论里面呢，其中这一个乳房摄影车，它是3合1，它有子宫抹片，也有超音波，它是3合1不纯粹乳摄车，但是金额这么大，要1000多万台币要40万左右的一个美金，那我们怎么来招募这一个资金，这一个额度来做完成这一件乳摄车呢？对我们来讲，哇，金额大嘛，对不对？所以，但是它需求性非常需求，因为大家都知道说，我是从云林出生的小孩，我们从偏乡出来的孩子，那我们自小我们的家乡的一个环境各方面，经济环境、医疗环境各方面教育环境都会比一般市区城市里面就条件差一点，所以当他报告这个企划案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的兴奋。好，这一台车服务台南、嘉义，等于云嘉南，就是偏乡地带都由他去巡回。好，那么我觉得这个时候有这个机会了，为我的家乡为我们台湾的偏乡地区做这样的一个贡献，非常有意义。那么也为我们的妇女同胞来做一个很好的服务。所以其实在长照的品质上也提升很多，所以沐浴车这一块是不是其实也是一个很大的贡献？我们今年度呢，这个沐浴车呢是全球首案通过的，所以我们是一个范例。我们的郑市长他说，总监，
那我们要来做点不一样的。我说不一样的怎么样不一样？他就提了，他说现在有一个那个设备啊，好，就是帮行动不方便的人或者长期卧床的病患长者来做一个服务，帮他们洗一个舒服的澡。那我想这个不是纯粹帮他洗澡，这个计划呢必须要跟医院配合。那我们会有医护人员，那我们在这个沐浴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也会有医疗的护理行为，就是我们会观察他，我们会去量量血压啦，看他的血压怎么样一个生命迹象，就是脉搏啦、血压啦，追踪他的健康状况。对，然后他行动不方便，他长期卧床整个一个皮肤啦，一个健康状况，我们会有初步的一个护理工作一起执行，所以提升他的照护品质。对，这个是跟医院要搭配，不是纯粹洗澡，所以它也是有一点护理行为。是。那这个在今年呢，我们就做了有3台。我们的服务呢，除了全球奖助金、地区奖助金，我们还有我们的社区服务，我们的弱势团体。所以我们每一个社都有他们的招牌服务。然后这个地区奖助金呢，就是我们在我们的地区里面，我们去做服务。好，那因为我们的全球奖助金，我们就要国外伙伴跟国外配合一起来做服务所以大概今年的全球奖助金，我们总共做了22件，22件200多万的一个美金，加上我们的地区奖助金。好，我们也18万多的一个美金，好，这样加一加，好，包括我们各社捐赠的一个现金，好，社区弱势关怀，我们今年3502这个服务效益贡献度超过1亿以上，1亿多，超标了，已经超标了，2300多位社友提前达阵。除了达阵，所以大家真的很踊跃。我们除了达阵之外，已经到卓越巅峰去了。真的，所以在登顶服务总监的带领下，这样。对。所以总监，您接下来有没有就是给想要加入3502的人一些就是建议说，就是要具备什么样的特质或条件才可以加入3502？我想在今年度呢，我们在社员成长方面，我们成立了8个新社。今年的新社成立都很特别比如说我们的微笑、百兴、卓越这3个社是年轻人为主，我们吸收我们年轻的新血轮，对，再来呢，我们有同心辅仁社，还有一个很有特色的可能是台湾唯一，也有可能搞不好是全球是重车辅仁社这个重车辅仁社呢，它是所有社友都是在骑重车，所以以后3502地区也有可能看到我们社友骑着重车在送爱心便当来做服务这个都有可能嘛，对不对？所以有这么多辅仁社，我们今年首创这么多特色辅仁社，所以你问我说怎么期许、怎么邀请人，我就请我们大家来看看我3502地区这么多特色辅仁社里面，你是喜欢哪一个？你觉得哪一个适合你，就一定要来参加，不来参加就后悔了。是，所以难怪人气这么旺。对，是，所以总监，我们这样扶轮社其实就是秉持着一个精神，就是哪里有需要，扶轮社就去哪里。所以接下来，总监，我们知道就是3502，它其实不止就是在桃园，也不只局限在医疗这个部分，而是深耕拓展到全台湾。我们现在还拓展到了国际，对不对？对，有一个全球性的捐助计划，而且还跟 NGO 合作，对，一起去济弱扶倾。所以接下来我们在国际上有没有一些新的服务计划，或者是正在执行当中？其实扶轮30几年一直在做根除小儿麻痹那么从在台湾记得在台湾70年那个时候，一个小儿麻痹的大爆发，那不止小孩子其实那时候很多成人都也一样有传染这一个小儿麻痹症。好，那么扶轮持续一直对人类贡献到现在，只剩下个位数。那少数1-2个国家，像阿富汗那个几个中东少数那这样的国家可能他们是因为战乱
常常战乱嘛，然后可能卫生的关系各方面，这样他们一直个位数的一个还没有在根除嘛。那么这一个计划呢，我们是配合比尔盖茨的一个基金，好，那么我们是配合那个联合国，还有 WHO 世界卫生组织，啊，那资金呢，我们国际福人1块钱，比尔盖茨2块，所以我们国际福人每年，好，我们都会募集5000万的美金，那么比尔盖茨的基金会就会有1亿的美金，这样1亿5000万持续30几年来，那么我们最新的比尔盖茨又答应跟我们持续到2026年，所以我们的目标其实应该在2025年或2026年要把这个小儿麻痹给它全部根除，这是我们福伦人全球共同努力的一个目标。是，所以总监，我们今年度其实有一个大型的地区性的大型活动，对不对？尤其在公共宣传这个部分，可以跟我们聊聊，其实在形象提升上有很大的帮助。除了我们自己的舍友宝卷，我们自己的福伦人之外，那我们扩大到我们的社区民众，所以邀请非福伦人一起来参与，然后我们也邀请了弱势团体，给他们有一个商业摊位，然后也提供邀请他们表演那也有用这个活动来宣传公益活动，来引起我们的社会大众对于我们的一些弱势团体的关注，大家一起来做服务，一起来以服务改善人生。现在真的做善事要让大家知道，才能够激起一个善的涟漪。对，所以不能就是默默做，现在是要抛砖引玉，对不对？对，是。知道，就是福伦社跟其他社团最大的不同，就是在职业服务这一块，尤其是很讲求就是社友之间的一个职业合作。所以，我们今年度是不是也提出了一个医化平台，还有一个职业服务的伙伴商店？对，它可以分类。比如说你现在找律师，那你去上面打律师，所以律师就跑出来了。你现在想吃饭，不知道去哪里吃饭，你也可以就我们这个网站打进去，你附近有哪一些餐厅？是我们的舍友开的，那我们的舍友也可以加入一个优惠行动。当然福伦社舍友，来消费，我们给你一个service，给你一个服务特优，所以这样子，我想带动起来，应该整个的一个地区也好，影响到我们整个福伦，把福伦的一个职业服务再好好的发挥出来，我相信这个会有很大的一个效益，而且更有向心力。对，是，所以就是从总监分享，我们看到就是福伦其实做了非常非常多的贡献。所以接下来有没有什么愿景声明可以跟我们谈一谈？那我们福伦说做服务呢，7大领域里面就涵盖人道的关怀。好，我们涵盖的一个妇女婴儿，这也是我们领域之一；医疗也是领域之一；水资源，还有我们的和平与冲突，这些都是我们的7大领域。今年新增加的一个环保，环境保护7大领域里面。那么我们今年度也有3万块的美金，我们捐助清华大学的优秀奖学金，然后呢，我们也推荐了5位硕博士班来领取我们的中华福伦教育基金。所以我们福伦呢有福伦基金会在做我们这些社区服务那么我们也有中华福伦教育基金，这是我们台湾的成立的一个中华福伦教育基金，针对于我们的硕博士生，优秀的硕博士生来栽培我们未来国家的栋梁。所以我们知道，就是这些这么多这么广的这个服务，其实是需要背后很大的强力的支援。所以我们知道，就是今年度的贡献金额成果相当的丰硕，高达了1亿1559万。所以可以请总监进一步的跟我们分享，在这个筹措过程中有没有什么心路历程？
这个筹措过程中，我想要有这么大的一个服务效益出来哦，这个一定有相当的一个爱心善举，好，这个是最重要的一个资源来源。啊，那所以我今年特别成立了一个策略委员会，我有聘任我们的策略长，在整个年度，我们来做一个年度一个目标执行的一个策略规划。我的方式呢，就是爱心换基金。哦，是，我们用爱心来换基金，所以在我们的一个上任之前，我就开始在想，要做哪一些服务。我们做的服务呢，落实真正达到有意义，所以我们才会去拜访市政府，我们的政府机构，才拜访我们的健保署，拜访我们的捐血中心，各大我们触及到的，我们就去拜访。拟出来20几项的一个最需求的服务计划，优先要做的，然后鼓励我们的所有各社社长，你去找服务计划，在你的自身社区。你其他的参加很多弱势团体也好，但凡你们有服务计划提出来，总监这边一定支持。那如果你还没有找到适合的服务计划，来找我，我手上我有服务计划，提供给你。所以这样我们已经先让社友们动了善心了。其实大家都很有爱心，很有善心，只是有时候没有启动嘛，没有激发到，没想到嘛。大家都知道说，我们都在讲美金全球奖助金计划，所以国际扶轮呢，有基金会，而这个基金会呢，是我们有4星级评价，比如说像那个约翰普金诺大学，他们就统计，评比。那么在美国呢，有1万多的一个公益组织，大概只有1% 会拿到这个4星级评价。可是我们国际扶轮基金会呢，已经连续13年，我们每年都得到这个4星级评价。所以对于募基金的管控作业非常好，管控也很好。所以100多年来都没有出过什么基金有状况嘛。那么这个我就宣扬出来，让社友去信任。社友信任以后呢，他们放心捐钱。那我们今年呢，我2000多位社友，我们的基金捐献超过300万。也就是超过这300万，等于平均每一个人有1000多块美金的捐献。这是一个国际扶轮全球一个非常奇特的一个地区，非常有善心爱心的一个地区，积善人家庆有余嘛，真的施比受更有福。所以从总监的分享，我们可以看出来，今年的成果非常的丰硕，而且非常的亮眼。在于各方面，扶轮公共形象的服务方面，我们的各方面来讲，我相信，我要恭喜我的社长，我要恭喜我们的助理总监，我的卓越团队所有成员，我们做到了，我们创造了1年永驻的传奇，而且我们比我们的目标还达到更高，对不对？今天非常谢谢总监的分享，从总监的分享，诚如总监所说的，大家一起来做服务，以服务改善人生，做到抛砖引玉。台湾名人堂，感谢您收看，我们下次见。